就是钓鱼台是属于中华民国的领土啊，那是我们主权范围所及啊，也希望说各方都可以停止这些单边的这些行为啊。这个钓鱼台的事情啊，我在这里要跟各位报告啊，我们的立场一向都很坚定，而且我们持续的会坚定我们的立场，也就是钓鱼台是属于中华民国的领土啊，那是我们主权范围所及啊，所以这是我们不变的立场，那我们也会尽最大的力量来维护我们的主权。那么，但是更重要的一件事就是说，现在区域的情势确实很复杂啊，那有很多当当的行为啊，让这个区域的情势更加的错综复杂。在这个情势当中，我们必须要保持冷静啊。那么，在维护我们主权之余啊，我们也能够共同来维持这个区域的稳定啊，甚至这个区域的和平的状态啊。所以我们对于任何的单边的行为造成这个区域的不稳定啊，我们都保持着一个质疑的态度，也希望说各方都可以停止这些单边的这些行为啊。这一次的监委提名最后当然是由我拍案决定的了哈，所以我负所有的责任啊。那现在有很多的声音认为说，当初在决定这份监委名单的时候，总统的决策圈是不是太小，有小圈圈的问题？那总统您认为说，你应该负完全的责任吗？这一次的监委提名最后当然是由我拍案决定的了哈，所以我负所有的责任啊。那这段期间有一些说法跟臆测哈，我想都不需要的。既然是总统的提名，总统就负起这个责任，那我们也会持续来做检讨哈。那么至于这张名单啊，我们不能说因为里面有国民党属性的被提名人不多哈，所以就说它是绿油油。事实上，这一张名单的色彩还蛮丰富的哈。那我们在考虑这个人选的时候，我们希望它是一个多元的组合啊，不同的专业的背景，不同的人生的历练，那么他们都共同有一个对普世价值的尊重，这些都是我们在提名的过程中所考虑的哈。所以不论是从历练，或者对于人权跟普世价值的认知跟实践，那么或者他们在生涯当中的重要的历程啊，无论是在公务机关或者是在民间，那么所做的很多的事情，所累积的历练，都是我们在这次提名当中所考虑的哈。那我们当然也非常的希望能够透过这一次监委的提名来体现超越党派，共同守护国家利益的价值。这个目标呢，我们也会继续的来努力啊。至于局姐的陈局秘书长的这个任命哦，我这边必须要说明的就是说，他不是任何人的党建派。他自己的经历跟资历都足以胜任监察院院长这个职务那他长期以来对于进步价值的支持是贡献是有目共睹的另外他自己也亲身经历过这个威权时代，那也受过压迫但是即便再大的压力，再大的甚至于失去自由他都不改他对人权的坚持跟投入那他从政以后呢，无论是在中央任职还是在地方任职，他的政绩都非常的好那他的行政的经历更是难能可贵，所以从各方面考虑来讲，我们觉得他是一个适当的人选。